累积凡尘的凉薄，随着风仿若不留痕而过，借时间一滴笔墨，重写下你我甘苦与共和天地同游。血染土宿命纠缠无解的因果，乱世中未相逢的缘由，并肩踏过了坎坷，重拾了离合，干戈寥落，明月照晨光。我愿是一腔肝胆，铁马战歌像云端，只为那一句无憾，生死举不破不换。人言随心意斗转，山河尽处人不散，穿越狼烟在心狠手辣，为何对一个小女子如此特别？大人，怎么说？杀！招你都不怕？堂堂指挥使，怎么会在乎一个婢女的死活？为何不会？拿下！宗家裴英，我要是被捕，你也会知道。小慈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没事。浩远，来，人已悉数抓获，押下去，听候发落。是，带走。起来。哎，等一下。多谢魏指挥使的彩头。江姑娘，没事就好。彩头？侯爷忘了，上次我和魏指挥使斗草，他输给了我，说还欠我一个彩头。我思来想去，觉得还是光明卫的令牌最威风，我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是在下处置不当，才让江姑娘身陷险境。三郎无需介怀，只是裴某有些好奇，三郎缘何用醋寻到小慈的线索。这是我光明司追踪的手段，涉及隐秘，恕魏某不能如实相告。是裴某多问了。八大米铺可有查到什么线索？惭愧啊，
恐怕八大米铺真与裴氏有关。那少君打算如何？恐怕要查阅八大米铺账册，才能破了军械案。若一切真与裴氏有关，我绝不姑息。既然人证物证都在，不如我们即刻出发，前往南陵刺史府，是恐生变吗？我亦有此意，只是我不便出面，要靠三郎来主持大局。愿意小龙。小慈，回去好好休息吧。我和你们同去。公堂不是你该去的地方，我让童敏送你回长风屋，给你找个大夫全面检查一下。但我亦是人证，对方诡计多端，恐怕难以对付。多一个人证，多张嘴，不如让江姑娘一同前去吧。南陵铸造司的账目已核算完成。好，来人，禀指挥使大人，八大米行的账册都在这里，庆康来的利源已经核对过了。近两月八大米行各自分数笔借出银两，共计400万钱。呈上。真是巧了，铸造司近两个月也多了不少的进项。三个月前原本亏空的300多万账面，突然多了几十万的余钱。八大米行的400万，铸造司原本亏空的300多万，都在两个月内一进一出。何大人，可否解释一二？巧合罢了。究竟是巧合，还是铸造司的400万是从八大米行借来的？刘主簿，在。一切是否像魏指挥使所说？这要问裴子敛司库。铸造司的账目历来由他打理，下官一概不知啊。周主簿。铸造司是否有向八大米行借款400万？大人，这借贷往来都是裴琛、裴总管在管，下官不知。裴司库和裴总管，他们身在何处？大人们今日休沐，不在府中。混账！本官方才就通知，府衙内大小官员悉数到此待命，他们为何不到？向来如此。魏指挥使，下官这就命人把他们叫过来回话。何大人，本指挥使再问你最后一次，那批劣质的兵器究竟是怎么来的？工匠技艺不精，疏忽所致，其他的下官一概不知。那城西破庙饥民的惨状，何大人知不知道？李飞，在。别怕，将你在破庙与本指挥使说过的一切一一道来。是，小女子因身染重疾，被牢保赶出醉红楼，无力营生，遂南陵百姓去湖边采摘雕湖米果腹，
甚至前些日突然来了好些壮汉，将我们全部抓进城西的破庙。你说那为首的壮汉你认得，此话当真？是，为首的名唤赵大，是南陵刺史何振文之子，何幽林的打手。他们常年会去醉红楼喝花酒，小女子曾服侍过他们。魏指挥使怕是不了解，那些人不是饥民，是烧杀抢掠无恶不作的暴民。将他们关在城西破庙，是为了防止他们进入主城惊扰百姓。他们饿得连路都走不了，何来烧杀抢掠？倒是你颠倒黑白，我亲眼所见，你们屠杀平民只为毁尸灭迹。李飞，跪下，跪下！你又是受何人指使啊？我听命于何大人。你，少君认为呢？此人乃宗族管家裴英。你竟敢背弃族人！本侯前来只是为了查明真相，莫说是族人，就连本侯自己有违律法，也自请辞官，绝不二言。少君大义灭亲，当为我辈表率。何大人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事到如今，下官就不瞒你们了。魏指挥使、裴侯，你们有所不知啊，莫说是南陵八大米行、南陵铸造司，就是南陵的一草一木都姓裴。何振文，何大人的意思是军械案的罪魁祸首乃是裴氏？裴氏暗中把持着南陵的各行各业，无一人敢说一句不是。南陵铸造司空顶着皇家铸造司之名，实则早已被蚕食的只剩下一副空架子。工期延误，所有人都要掉脑袋。下官只得求助于裴组长，而裴组长提出了购置猎材以次充好的法子，将那些兵器混入精良兵器当中，简直满口胡言。东窗事发后，裴氏紧急从八大米行调银周转，而交给本官的任务则是准备好说辞，将所有的罪责扣在那些无辜的工匠身上。八大米行需要各自交出50万，自然就没钱来买新米，城内米行无新米可卖，如此大的扩展必然会引起我们的警觉，所以便从各大仓库中调一些陈米来瞒天过海，只要能挺过这段日子，等我们离开，那400万钱自会回到八大米行账上，各方皆大欢喜。可穷苦人家不愿意花买新米的价钱去买陈米，所以就去野外采雕胡米渡过难关。城中的饥民越来越多，雕胡米也就采光了，你们索性就把饥民都囚禁起来，然后对他们痛下杀手。何大人可知，小小的一粒米能够成为撬动南陵的棍子？下官薄智弱行，监管不力，未能与宗族势力抗争到底，实属失职。下官愿听候一切责罚。下官愿与何大人一起受罚。你们这是在要挟本指挥使？
我等多年受裴氏欺压，全靠何大人对我等照拂。少君以为呢？裴某会查清族中一切，若涉及裴氏，必会上奏陛下，绝不姑息。侯爷，魏指挥使。小慈，你没事吧？崔大哥，你可否帮我看看这位姑娘？恐怕情况不太乐观，她的花柳之毒已经入侵五脏六腑，我尽力一试吧。可饥民中还有许多像她一样的，侯爷，我们能不能帮帮他们？侯爷。这位姑娘确实可怜，小慈，带她回府吧。好，那破庙里的那些，其他的容后再说。今日一事，实在惭愧。裴某向三郎保证，三日之内，定给三郎一个答复。魏某，相信少君。我尚有事务在身，劳烦子明送他们回长风屋。刚小子说，破庙那些饥民，记得妥善处理。是。如今查出是裴氏贪墨，侯爷打算如何处理？军械案，真正让陛下忧心的是大内兵器出了问题，他怕有人存了反心。如今以贪墨结案，反倒让陛下打消了疑心。属下不明。贪者尚有一线生机，反只有死路一条。侯爷想如何解决此事？他们既然犯了错，我再无保他们的理由。既然他们向来掩护我这爵位，今晚便让他们争一争。去备些好酒。是。各位叔伯兄弟，请坐。哎，请坐，眼帝，快请。请坐，叔父，坐。叔父，啊，韩城，先退下吧。然而此番暗中调查米行，又当众戳穿裴英的身份，实乃背刺族人之举啊。侄儿身居此位，实在有太多不得已的地方。侄儿自知有愧于各位叔父和兄弟，今日特意备了些好酒，向各位赔罪。叔父，
炎帝啊，我只负责借贷，库银的调度权都在紫脸叔父手中。裴琛，你敢背刺我？住口！裴侯心中自有判断，不过燕儿想如何处置此事，你也该给众族亲一个明示才好啊。各位稍安勿躁，先受裴衍一杯赔罪酒，其他的容后再说。好，出去出去。这一劫咱们真躲过去了吗？只要南陵君谢案以裴氏贪墨结案。小厮按照这个药方先去配药，今晚呢我会给这位姑娘再多制些药膏，保住性命应该没有问题。至于其他生病的饥民，我也一定会尽全力去救治他们。多谢崔大哥。金银花、白藓皮、皂角、龟尾，这些花草我之前倒是都见过，我还尝过，只不过之前他们在我心里就跟那杜鹃花、月季花差不多，没想到他们还能救命。小慈，你有做医者的天赋。崔大哥给我的那些书我都会好好读的。崔大哥，你下次去医治饥民的时候能不能把我也带上呀？这些药方我都可以背下来。好。金安姑娘刚刚死里逃生，这大半夜不睡跑到我这里来偷瞧春光啊。那你给不给我瞧呢？你刚才跳井救我的时候受了伤，倒是一如既往的爱逞能。我找崔大哥要的，专治跌打扭伤。那就劳烦江姑娘了。一生一经年，仍并肩。
春风芙蓉面，倒怎么长了颗凶蛮罗刹心呢？遥梦共婵娟，一生一纪念，仍并肩。原来江姑娘早就打点好了主意，借上药之名来轻薄在下呀。请让你承承口舌之快吧，等这案子结束了，亲眼见那些饥民讨回公道，我立马就走，离你们远远的。你要去哪儿？我洗手。你要走啊？等你把小泥猫还给我，我就能走了。猫都快变成小花猫了。没想到堂堂指挥使也有温顺的时候。哎，我问问你，那铸造司的案子就算是了结了？是啊。那些饥民怎么办？没有人替他们讨回公道吗？于各方而言，他们都只是可随意摆布的蝼蚁而已。也就是说，他们是把火引到裴氏身上的诱饵。既然是鱼饵，谁又会在意他们的死活呢？裴也没有帮助他们，你很失望？我没资格慷他人之慨，更谈不上希望或者失望。
但凡事总要尽自己的力才行。叔父，侄儿敬您一杯。当年侄儿初掌长风卫，情势艰难，多亏宗族二伯父名下300军户拨给侄儿，还送了1000担粮食，这份恩情侄儿一直不敢忘怀。四叔父名下也有不少部曲在军中效力，当年雍州一战近半数捐躯沙场，侄儿有愧叔父，也是老族长替侄儿说话。马哥过失，死得其所。叔父，因为有您才会有裴氏的今日，侄儿再敬您一杯。好，言儿，父亲，父亲，是孩儿对不住您，孩儿没能守住宗主之位，只怕长风卫。就是想逼孩儿交出手中的权柄，如今孩儿地位岌岌可危啊！陛下恐怕要扶植裴家新人，代替孩儿执掌裴家和长风卫。父亲，孩儿对不住您，孩儿对不住裴氏。给我站住！走在长辈前面，成何体统？侄儿是年轻人，自然走得快一些。黄毛小子，你以为你就没有把柄吗？裴族长，侯爷就交给我来照顾。看来不出明日，各族亲便会相互攻讦检举，交代彼此的罪行。这世上有几人
能逃权力的诱惑。骑兵指挥使，裴氏族人争相检举，此册包含了他们所列罪证，除了搜刮民脂、横行霸道，还有一些陈年悬案，请大人过目。少君，可重啊！族人之错，罄竹难书，裴炎有愧。少君何须自责？少君只用了一夜，便说动各族亲互相大义灭亲，已是大义之举。只不过，魏某着实好奇，少君是怎么做的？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。族亲们久居高位，难免有行差踏错之事，唯有自省，方有一线生机。恐怕日后南陵裴氏荣光不再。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南陵裴氏的存在是为了替陛下分忧解难，除此之外并无。少君全权忠心，以后我在陛下的面前定当悉数禀明。裴炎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，竟敢阻拦于我？退下。叔父大驾长风误，随侄儿进去喝杯茶。叔父这是何意？何意？看来裴氏家训你已然忘得干干净净。孝弟叔伯维护手足，可你
你却挑拨离间，致使兄弟戏强，骨肉相残。你这又是何意啊？我悔不该当初容留你们母子二人。叔父的恩惠，侄儿从未忘记。送老族长回府，刑部公文未下之前，裴氏族人不许擅自离府。是。裴炎，裴炎，你这裴氏于此般地步，如何面对列祖列宗？裴氏卷宗累累，若是送回秦康，裴衍怕是要割骨换血了。裴衍不会做亏本的买卖，此举看似自损八百，实则获益巨大。此话何解？裴衍以贪腐之名削掉了族亲，不用自己亲自出面，便拔掉了对立的心腹大患，还化解了陛下对于裴氏势力的忌惮。官复原职，迟早的事。真是长了八百个心眼子，这裴家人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才敢贪到御用铸造司上，犯下如此大的案子。宣泄一案，恐怕不止贪腐这么简单。执手，享受光阴。